松林叶子有如羽毛般垂下，随着季节交替，这一整排的落羽松也慢慢转黄，大约三成。预估等到十二月就会完全转换成红黄色的梦幻美景。在这个草原上呢，可以发现有非常多的桌子，主要呢就是希望可以邀请民众一起来这边边吃美食边看落羽松。光是这个园区啊，总共就可以容纳2000人。踏进落羽松区，仿佛来到异国世界。消费者也手脚很快，到年底婚礼订单几乎爆满。尾牙春酒同样早有人提早预订。那春酒尾牙的部分也比前两年要来成长的两成的部分哦，也是蛮多企业他们也蛮希望可以在比较户外的空间哦，有不一样的尾牙的形态。这样种植大概有5年的时间，那目前有101棵。其实摊开地图来看，不止在台北士林的青青会馆能欣赏到这绝美景色，在桃园八德也有一整片的落羽松森林，而踏入苗栗三湾的苏维拉庄园就像是走进童话故事。至于新竹北埔的六堂落羽松则是隐藏在湖畔边，看来随着天气转凉，欣赏整片红黄错落的落羽松也成了秋冬必看的唯美景致。八大新闻综合报道。吃八味，玩八方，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订阅，开启小铃铛哦。